好久不见啊，龙哥！呀，你还是这么的黝黑帅气呢。咱老李是谁呀？还是这么的天秀呢，龙哥，我们能不能吃鸡？行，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欢迎乘坐中国吃鸡航空，我是本次的乘务长李云龙，请大家系好安全带，收好小桌板，调直座椅靠背。最后，祝您本次吃鸡愉快。啊，我找不到枪啊，这怎么没有枪啊？你既然能当团长，就有能耐去搞枪，要不然你就回家抱孩子去，你别在这给我丢人现眼。嘎！把你的帽子脱了。不许拿啊！给我。我云龙别的能耐没有，就他娘的会抢。龙哥，我们是不是为什么追我？我们是不是姐妹了？我们为什么追我？给你，来，我来开，来上车。滴滴一下，顺风出行。等会儿给我好评啊！前方左转，前有限速拍照。真的有限速拍照啊！你已到达目的地。不要给差评啊！漂亮，龙哥！团灭 ，Ace。龙哥，快，舔包！我最近挺烦恼的，就是我觉得我太优秀了。你说我吃鸡打得好，还长得漂亮，放屁！现实中其实有很多男生追我的。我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你肯定是，我跟你说，你肯定是嫉妒我。你还真把你自己当根葱了。我告诉你，你给我老婆端尿罐子我都不要。哎，不是，你是想怎样？我们来吵一架好不好？来，我先来。祝你隔壁叔叔必姓王。呆妹没有胸。哇，要不要这样啊？祝你奶奶放盐必超级加倍。呆妹没有胸。不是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是个小老虎。呆妹没有胸。你能换一句吗？老女人死平胸，你还有脸做直播？摘了西瓜也没用，老处女烂歌喉，一唱全场都要疯，永远没有男朋友，技术差，意识狗，队友谁也没有用，从头到尾就是送，装萝莉骗队友，语音装得到挺萌，哪知是个老寡妇，还直播没逼数，没有观众送礼物，谁让你不长个胸？听点话，关直播，从此斗鱼变净土，安心回家种红薯。不是龙哥，你这么丑，你还好意思说我？但是我骚啊！哇，你一个男的能有多骚啊？你干嘛？我想呀想，盼呀盼，盼望回到我们的初恋。我望呀望，看呀看，再次重逢你的笑脸。那一夜，你没有拒绝我。听你室友说，你是不是怕你老婆啊？哪个狗日的打我小报告？是不是嘛？
你小子也不打听打听，咱老李是怕老婆的人吗？啊，你爱怎么着就怎么着，你吓唬谁呀你吓唬谁呀？差点信了。那我们以后经常玩呀。行，不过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啊？我要你嫁给我。君と夏の終わり将来の夢大きな希望を忘れ说真的，我喜欢你。我第一次见到你，我就喜欢你。我知道你条件高，人长得漂亮，又有文化。我呢，粗人一个，没有文化，配你是有点那个。不过我不傻，也不笨，全国要解放了，没有文化我可以去学。我不相信，我永远是粗人一个。我有缺点，可是我这个人从来没有什么坏心眼。对朋友，对亲人，我能掏出心窝子待他，死也不会背叛朋友。同意嫁给我，我会一辈子对你好。现在我只问你一句话，你喜欢我吗？不喜欢。你是个好人，后会有期。傻逼，后会有期。哇，你是不是拉黑吧？虚假姐妹情。傻逼，不要说了。